地母是条件被废掉了。那要说的大是你们好，你们就是跟随这个要说的大事，下弟进来在你们家里。今天就是那个第二教课，为什么这个是条件被废掉了？我们就是看这个是条件，就是今天。为了让他们人都知道了这个是不是被废掉了，我马上答复，这个已经被废掉了，就是十条诫和摩西的律法。我今天就是给你们那个原因呢，为什么这个被摘坏了，有什么原因呢？第一个，按照那个上文章，按照那个上帝的话，要说是来了。要结合外邦人和那个犹太人，那有就是说，但是就是外邦人的那个上帝嘛，也是犹太人的。这个话就这个句子，我们就能查到这个在上文字以弗所书他把结合犹太人和那个外邦人呢，为了拯救的到那个地尽头，以弗所书第二章第60节，然后看完这个就我们先说话回来看那个先知的话。我们马上都从那个10节开始，而且以自己的身体废掉冤仇，就是呢。就在律法上的规条，那我们在这里能看得到有的那个律法废掉了，这个不可以加，不可以减。我要讲两下节制，就是早上一个新人呢，如今变了拯救了和睦，要把那个要做什么样的和睦，这个是谁呀？这个就是两种人呢。两种不同的人呢，但是要和睦，在那个借着自己那个，在一个新人呢，那为了你们那个就是这样，我们那个画一下吧，为了他们能看得明白，这个就是那个上帝的孩子，这个。是他的那个十字架，这个是他的那个十字架，他在另一个地方，就他们那个犹太人呢，这个是犹太人呢，在另一个地方，我们华蓝色的，就是外邦人呢，外邦人呢就是 JGL。法语的话就简单了。那这些两不同的人呢，说实话，他们以前就打架了。那在这里有不同的意思，因为他们以前打架了，就有个矛盾。但是要说还不在，就他们那个。打架了，等要说来的时候，他们就和平的了，他们就少拿少他们那个打架的是什么原因呢？就是那个是调解，但是在这里他们那个做和睦的时候就谁负责？就是亚户书那按照这个话，就犹太人和那个外邦人呢吵架，如果要结合起来，他们就要把那个废掉那个是调解。我们要记住好这个话，在那个上文字里面要结合那个外邦人和犹太人呢，在那个16节
即在十字架上灭了元朝，便借这十字架，这个应该有是两下归为一体，因为把他们那个裂开了，就在这里啊，是两下归为一体，余生很好了，那个把那个废掉了，就他们配结合起来了，是两下归为一体，余生很好。打在十字架上死了，就他们谁把他们那个裂开了？马上答复你，就是那个是调节。如果要把他们那个结合起来，就那个哪个东西把他们那个裂开要废掉，并且来传和平的福音给你们远处的人呢，也给那近处的人呢。亚活说啊，就做什么东西，为了他们俩结合起来。但是我要给你们解释啊，有好几个证明呢，有好几个。为什么要把废掉那个是调节？有什么原因呢？第一个他要结合起来，那个犹太人和那个外邦人呢，为了他的拯救。到那个地尽头那里，我们看一下以赛亚书第42章，以赛亚书42章第6节，我们读奉耶和华名，我要把苹果一手照你，必丈夫你的手，保守你，使你做著名的中保，扬文作语。做文邦人的光这个就是那个第一个，我们刚刚那个刚到了中保扬文作语，然后直到做外邦人的光呢，外邦人多变成光嘛，我相信你们都听明白了。那在这里就有个语，那这个就到那个地尽头那里，我们要读那个，就是他的拯救，直到地尽头那里。以赛亚书49章6节我们还要回来在这里。真的有个那个拯救的，直到那个地尽头那里，为了要把爸爸和耶和华的那个荣耀。现在他说：“你主我的仆人是雅各中支派复兴，是以色列中的保存的归回，尚为小，是我还要是你救外邦人的光，叫你实行我的救恩，直到地极。”那在这里就那个外邦人和那个犹太人配结合起来，为了那个这个很清楚的嘛。问题呀，有个命令呢，把外邦人和犹太人那个离开了。这个是什么？就是条件，和摩西的律法，一定不可以分开，这个就带来裂开的，把那个废掉的是很对的，不然你们那个外邦人也不可要拜这个上帝，但是丢掉地狱火里那里，那个十条街把他们那个离开了。我们看一下证明呢。出埃及记34章11节，为了要把爸爸和耶和华的那个荣耀，这个是证明呢，
外邦人和那个犹太人不可以一起走，但是刚找掉那个外邦人呢，我出埃及记34章11节到15节，我今天所吩咐你的，你要谨守，我要从你面前撵出亚摩利人、迦南人呢、赫人、比利西人呢、西威人呢、耶布西人，你要谨慎，不可与你所去那地的居民立约，不可与你所去那地的居民立约。在这个10条节里面就恐怕成为你们中间的网络，却要拆坏他们的鸡蛋，打碎他们柱像，砍下他们的木偶，不可敬拜别神。14节，因为耶和华是机械的神的名为机械师，只把你与那地的居民立于15节，不可跟他们与那地的居民立约。危险的就是这个，在那个16节里面，只把你与那地的居民立约，百姓随从他们神，就行喜，因祭祀他们神。有人叫你，你便吃他的祭物，别与那地居民立约。别与那地的居民立约，要注意好，百姓随从他们的神。这个12节啊，你要谨慎，不可与你所去那地的居民立约。这个是10条节已经下来了，不管是非洲人、中国人。现在我们看到了那个美国人和以色列人呢，关系好，那他们多见他，这个10条节，那这个是证明呢，这个全世界要废掉，要把废掉啊，他们那个祈祷的话就不行啊，也得负责。把你们那个回来，因为这个话就吩咐以色列人呢，那个不管是美国人呢，非洲人、中国人呢，如果你们还在这个，就你们被杀了。我们看一下《申命记》第7章。从第1节到第1节到第2节，亚法你神的灵，亚法你神的灵，你进入要的位置的，从你面前赶出许多国民，就是赫人、各家撒尔人、亚摩利人、迦南人、比利西人、西威人，也不行。攻击国的民都比你强大。如果你美国人在了就被杀了，中国人在了被杀了，非洲人也在了被杀了，日本人也在了被杀了。但是你们都不在了，但是他们这些被杀了。攻击国的民都比你强大，亚法你神将他们交给你击杀。那是你要把他们灭绝尽要杀掉他们，不可与他们立约。这个就是再出来，也不可养许他们呢。第3节，不可与他们结亲，不可将你的女儿嫁他们的儿子，也不可以叫你的儿子娶他们女儿。你们看到了，他们不可以跟那个外邦人那个相处，不可以跟他们那个接近呢。有好几个以色列人跟那个外邦人那个接近了，那很对的。时间到了，我们人应该快被杀了，你准备好。
我们这个就是我的备注，在这里有。我们继续，有过这个把他们灭绝，就不要那个外邦人。我们我们要看那个利未记啊，利未记也说了，20章就是就22章到22节到24节，利未记20章22节到24节，我们加上上帝的话，如果说是这个是调节大恨你，你们先看一下神怎么恨你，就是那个从那个22节开始到24节，我们读这个分要说明，你们多先听一下。现在你跟随这个，不管是马国人呢，非洲人、法国人呢，美国人、英国人都，你们都先听好这个解释。22利未记22节到23节，所以你们要谨守遵行我一切的律例，将这免得我领你们居住的那地把你们堵住。就以色列，我在你们面前所住出的国民，你们不可随从他们的风俗，因为他们信了这一切的事，所以我养护他们。如果说是这个亚巴爸爸的话，他在这里说定了大恨你，因为你是恶人呢，除了一位那个以色列人呢。如果是你们那个外邦人、非洲人呢、美国人、英国人、中国人呢、日本人呢，跟那个上帝那个见面，就你们配灭绝了，因为他恨你，恨的时候就要把灭绝，要把杀掉，按照那个上门就要灭绝他们，要杀掉他们呢。那我的意思是什么呢？按照这个化形。像我们看一下，尼希米记，是上章3节，在第3节一读的那个摩西的律法后，那个是调节他们外国人被赶走掉了，这个是调节就把你们那个外国人那个赶走掉了，这个是真律法。现在没有啊，如今没有啊，证明这个真上帝生气了，他也不管，那表示他赶紧快杀掉你。那要说的那个旅程的原因就是我讲讲，我的旅程就救你，那你一定要学听我讲，因为你听我讲，就你应该配选择的，不然那个就掉地狱里。我们继续，尼希米记是上章3节，那个他们都听见了那个。以色列民听见这律法，就与一切先杂人聚焦，一度那个摩西的律法或是调节，就你被赶走掉了。这个就是他们以色列人的那个律法，那个杂嘛结合起来犹太人和那个外邦人呢，如果这个是调节还在一度那个是调节啊，就。你们外国人，他们必须杀那个外国人呢，除了以外，那个以色列人都是外邦人呢。按照那个上文字，如果说我们说上文字这个圣经呢，除了以外那个以色列人都是外国人呢，法国人、英国人、哥莫罗人呢、非洲人、马国人呢、日本人呢、中国人呢、越南人呢、澳大利亚人呢、法国人呢，都是外国人呢。不是外国人就是
以色列人因为话，他们是那个话的主，一抓十条街，就外国人被赶走掉怎么接起来，两者一度那个十条街呀，就外邦人和那个犹太人呢，被分开了。那要说把那个十条街废掉了，要带那个在那个十字架上，这个是十条街，放在十字架上，然后他把那个杀掉、废掉。那下面那个犹太人和那个外邦人结合起来了。如果还没把那个废掉就没办法。那要说把犹太人和那个外邦人那个结合起来，一定要把废掉那个十条街。为什么要把废掉那个十条街？因为那个外邦人和那个犹太人不可以一起走。那我们看一下，再看一下以弗所书第2章第15节，我们那个读好几个语言，法语，这个是多拉，多拉就是十条街，多拉就是那个，等一下我会你们给解释。以弗所书第2章第15节，而且以自己的身体废掉，按照就是那记在律法上的规条，我要讲两下，接着自己造成一个新人，如这边长就了和睦。那这个十条街被摘化了，在摇刷的那个十字架上。我们先读一下那个谢菲多拉犹太的谢菲多拉，就是那个书的那个律法，就是那个用他们那个文字，我们这里有就是这个就是那个犹太的那个圣经呢，是阿弗尔，英语的话就这样。我们不想读这个，我们就是要看那个以弗所书，这个就是希伯来的圣经，也他妈下 .com。Bibla comme hébreu， 也他妈下 .com， 这个就玩的就是这个。我再讲一遍。我查不到了，这个不走了。Q Bible 也他妈下 .com， .com， 以弗所说这个是希伯来的圣经呢，以弗所书写出来那个希伯来语的话就写出来以弗所吗？也是写出来，就是或者律法的书第2章第15节，我们下载一下书节，我们来读一下以弗所书在这里有希伯来文字，你们就是听一下吧，好吗？这个就是希伯来语，就这个也长一点。这个就是多拉，我们继续读。这个希伯来语的意思就是这样。爸爸克罗哈亚巴比萨罗，et trois hamid sarot， 法斯科到这里就好了。那我们先看这个字，这个就是以弗所书2章15节，
多拉，我们就是要炸这个多拉按照那个以弗所书，就律法被废掉了，希伯来语就是多拉。那在那个希伯来圣经里面，就多拉被废掉了。就是那个多拉被废掉了。英语的话，我们来读一下以弗所书，但是 Ephesians chapter 2 verse 15也是以弗所书第2章第15节。Law of Commandment 就是那个律法的意思，在那个我们刚刚听见了那个按照那个教训第一个不可以加，不可以减，那个不可以拿掉那个也不可以加，不可以那样做的，不可以加也是不可以减，在这里说定了就是什么？就是律法，就是那个是条件被废掉了。那上帝的话的意思在这里说了，多拉被废掉了，按照以弗所书2章15节，这个不是别的东西呀，这个是以弗所书2章15节，我怕你不信我。Sefer Ephesians chapter 2就以弗所书第2章12节15节你现在就说哎呀，你说嘛英语，我就是那个教训你要听懂就行。多拉听到了，多拉就是摩西的律法，按照那个上帝的话。那我告诉你们，这个是条件和摩西的律法被废掉了。那我们说画回来看一下那个表刚才那个表我们画那个，如果是条件没有被废掉了，就那个犹太人和外邦人呢结合不起来。我们再画一遍吧，好吗？等一下技术员还有我们先查一下，然后重新画一下。这个是外邦人和那个犹太人呢，这个是犹太人呢，太棒了。这个是犹太人呢，犹太人。这个是外邦人，我们也是画蓝色的。这个是外邦人呢。外邦人呢，他们那个打架，哪一个让他们打架就是条件。是条件让他们那个打架。这个是条件。Ten Commandments in English 英国的话，这个就是让他们打架。那犹太和外邦人的关系破裂，关系破裂。那犹太人和外邦人的那个关系破裂有一个大破。我们画那个喷一点，就断掉了，破裂了。
关系破裂，因为是调节。那犹太人和那个文巴人没办法关系这个就是第一个图样，这个是第一个图样。那个犹太人和外邦人打架，但是第二个那个图样会怎么样？那个要说杀掉了是调节和摩西的律法，在他的十字架上，这个是他的十字架，这个是他的十字架。要说被钉着在这个十字架上，这个是亚胡书要说被钉着了，这个是要说被钉着了。我们会用那个红色的，要说把废掉了。这个不是耶稣，不是耶稣，打不懂这个，打不会这个，就要说把是调节和摩西的律法拆坏了，废掉了。我画的太小了，这个是调节。要说把那个废掉了，我们就画红色的，画那个十字架，是调节被废掉的。之后就有的人和外邦人那个烧啦烧这个就是证明呢，这个是犹太人呢跟那个外邦人呢烧拉烧，跟那个这个是犹太人呢，这个是外邦人呢 ，JGL， 在这里是犹太人呢，这个是犹太人呢，他们烧拉烧，我们黄色的，因为他们重要的就是爱。他们互相爱，我们记一下 ，OK， 就是烧啦，烧的意思。因为是调节被废掉了，那个结果呢，就是这个按照那个以弗所书2章15节，如果有说不在的话，把废掉那个是调节，就犹太人和那个外邦人没办法结合起来了。那希伯来书第7章第19节第18节到第19节也说了那个是调节被废掉了。希伯来书第7章19节19节，律法原来一无所证，就已经立根没的指望，靠着指望，我们便可以进到神面前。先前的条例因文佛无以所以废掉了，先前的条例所以废掉了。摩西的律法被废掉了，按照希伯来书7章18节到19节，因为这个条例送给了以色列人，就是调节，因为没有带来他们律法原来一无所证，那是调节被废掉了，因为没有带来啥。什么？我们刚刚那个读了，那这个就是给你们解释，因为有人说，因为他们打架的就有这个原因呢，有那个隔离少隔离，在那个外国人和那个
那个是什么？创世纪。我们看一下这个上帝的那个句子，谁知道了这个？应该在创世纪的26章，从那个第6节到第8节、第9节，然后我们再继续到那里，26到就创世纪，我们读一下吧。那个歌里没有让我们有的人那个打架了、吵架了，这个是杀人的，这个就是那个说谎的，这个是骗子。创世纪26节，我们就是那个从那个第6节到第8节，第一个26章，以撒就住在基拉尔那地方的人闻到他的妻子大病，说那是我的妹子。第8节，原来大爸说是我的妻子，他心里想，恐怕这地方的人为了利巴家的缘故杀我。其他心里想，恐怕缘故杀我，因为他容貌。他在那里住了许久。有一天，非利士人的王亚比米勒从窗户里往外观看，在那个26节，他们一起立约了，一块吃饭了。28节他们说26章28节，他们说我们明明地看见亚法与你同在，便说不如我们两下彼此祭祀，彼此立约。29节呢，是你迫害我们，正如我们为伤害你，因为敌后待你，并且打发你平平安安地走。你是蒙亚法赐福的了。以撒就为他们失败，养息他们便吃了喝了。那他们俩一块吃饭吗？那个以撒被收割里了，亚比米勒没有啊。如果说你们说了，他们有那个离开了，因为这个收割里的就不对，很清楚的。那在这里那个收割里的话，没有让他们打架，那你们想做了，让他们打架，让他们那个吵架。在这里我们看到了，他们那个一块吃饭了，以撒被收割里了，亚比米勒没有啊。如果说这个是那个收割里的，让他们打架，在这里我们看到了，以撒就为他们是把养息，他们便吃了喝了。在28节他们说我们明明地看见亚法与同在，那他们在这里彼此立约。如果说有人说按照那个摩西的律法，就很对的，因为有那个哥尼流，不要让外国人进去你家里，这个就是摩西的律法。证明就是让他们打架，就是摩西的律法。我给你作证，是条节被废掉了。
那我们继续看一下，我继续给你们解释一下。有上帝的孩子说，我们可以把废掉那个友谊那个这个话一直就没说过。如果有心的话，就那个石头节被摘坏了，因为有这个石头节就那个杀掉人呢。那要信的话就要信耶和华说，如果石头节杀你，因为没有一个人会遵守这个律法，让犹太人和那个外邦人那个打架争道，这个就是在以色列那里没有废掉了。在耶和华是条件和摩西的律法被废掉了，但是以色列那里还在。我先再画一下，按照那个我们画一下吧。这个是以色列，这个是以色列。我们画一下圆圆的。以色列里面有十条诫和摩西的律法，我没有拿掉这个，这个也应该还在，但是你跟随耶和华就没有这个十条诫啊，或这个十条诫，这个是耶和华，我们画另一个圆圆的，这个是耶和华。这个是耶和华，这个是耶和华在天上的天，就在天上的天。如果说有人，这个有人呢，就是外邦人呢，在这里 JTL 就是外邦人呢。如果他喜欢要配长久啊，就不要去以色列那里要拆坏那个十条诫，那个不是专门给你。如果他喜欢要配长久的，就要跟随耶和华，就上天上的天那里，就往这边走。如果是犹太人也是，这个是犹太人呢。如果那个犹太人要配长久，就不要遵守十条诫，不要往这边走。但是我们就是画一下红色的，不能就在这里，就到那个耶和华那里去啊，就到耶和华那里去，就在天上的天，这个就是耶和华的律法，他要遵守耶和华的那个法律。那他们的问题就是如果说我们说十条诫，就这个马上杀外邦人呢，哪个东西杀你，你还要用吗？因为十条诫杀你，那神不说了不要把那个废掉在以色列那里，因为他杀你一定要做一个长久者，就是耶和华耶和华就是你的长久者。如果你不想叫那个消防员呢，就你没办法，因为他带那个水用那个大管子，他长久你那一定要调一下。如果你要被长久的，到目前到如今呢，我们没有把废掉了那个十条诫在以色列那里，这个还在以色列那里。有说已经有来了，但是十条诫，因为你信耶和华，这个不会把废掉那个以色列。如果这个那个十条诫还有用啊，就耶和华没用啊。如果房子没有被烧坏了，
消防员是无用的。那有用的话，不要我说，如果你没有杀掉了，至少这个，如果这个是调解不会杀人呢？那个外邦人对这个是调解被杀了，因为是调解杀外邦人吗？这个不要取消掉，不要废掉在以色列那里要说律战的原因呢？如果是调解还在呀，就外邦人和犹太人呢马上打架，那不行，把废掉那个是调解在那个以色列国家那里，但是在亚述案里面那里没有是调解，我再讲一遍我再说一遍这个是调解没有废掉了，在以色列那里，如果你不喜欢死了，就先找亚述，因为这个会杀你，你先找亚述。你不要找亚述，如果是调解不会杀你，因为你找亚述，有的东西杀你，哪一个东西是调解，那你先找亚述，也要用是调解，也要用亚述是调解，要用在哪个地方？就在以色列那里，你要亚述吗？为了那个要跟那个是调解离开了，就先找亚述，在顶上那里有这个是调解还在呀，就亚述有效，你先保教到亚述那里去，你们应该能听懂。我们看一下别的问题。按照那个神的话，我不是来废掉按照那个马太福音5章17节18到18节这个是调解在以色列那里，但是在亚述没有这个，在亚述里面没有是调解和摩西的律法，这个是调解和那个摩西的律法，我画一下。这个在亚述就被废掉了，因为这个会杀人，人就死了。这个是调解，在亚述这里就被杀了，就这样子画的，那个对样，在亚述这里没有是调解和摩西的律法，但是是调解和摩西的律法做好在以色列那里。现在他们美国人以色列人践踏这个律法，他们跟那个美国人那个关系好相处好在天上的天上没有是调解，这个是真理。如果你们还听不明白你们还可以问我。这个意思就是那个，我是在告诉你们呢，就是大要因为律法的一点一划也不能废去了，都要成全了。大要办成全了，什么不是调解但是那个按照那个，因为马太福音5章第17节到18节说了嘛，那个大夫在路加福音24章44节。路加福音24章44节，要说对他们说，这就是我从前与你们同在之时所告诉你们的话，说摩西的律法、先知的书和诗篇上所记的，凡是我的话都必须应验。我的骨头没有被断掉了，大就在那个贝特莱嘛，伯利恒那里
是他的那个住的那个住上的地方，他们80大对他的义务，按照那个摩西的律法，他的民也从里面出来，他的骨头没有被断掉了，他就在伯利恒那里住上了，那么那里有声音呢，他的义务80大对他的义务有好几个，就是把营养了这些，他没有把营养了那个是条件没有啊，上帝的孩子没有那个把那个营养了，就是那个他在那个书上说他就把营养了那个按照那个诗篇。我上你今天就要说背上了，那个诗篇说什么，他就把应验了那个，他就是把那个应验了那个这些话，他讲他那个是条件，他不管安息日，他那个安息日的话就把一个人那个医治了，按照约翰福音第5章要说，把那个10条诫讲到亚法上父也是，约翰福音第5章是几节？我们先看一下第8节。约翰福音第8章第5节到，这个上帝的孩子把那个安息日讲大了，让人带东西。约翰福音第5章，要说对他说起来，那你的褥子早把那人立刻痊愈了，就拿起褥子走了。那这个时间是安息日，这个是禁止的，拿东西，那个安息日要说让人违反，那在这里要说让他违反法律，意思就是什么呢？他没有遵守过那个10条诫，那个大和那个大爸爸、大父亲，约翰福音5章17节，要说就对他们说。我父做事到如今呢，我也做事。那到这里，神的话说定了，安息日的话，他们2多做事。他让那个人那个带东西，那我们看到了，在这里有个证明呢，他没有遵守过那个安息日，没有把那个开课了，安息日。那个不可以加，律法不可以加，不可以减，没有什么权利把那个安息日开了。按照那个马太福音5章第5节，不可以把那个废掉啊。再有说这个被废掉了，被废掉了，为什么？因为把那个医院了，那个有没有？废掉了，因为应验了，我们你们先不念这个马太福音呢？我告诉你们，莫想我来要我是在告诉你们呢，就是到天地都废去了律法的一点一划也不能废去了，都要成全了。这个没有废掉了，还在以色列那里到如今呢。这个就是转给以色列人遵守，到今天在以色列国家那里不可以到马达加斯加、法国、英国那里，那个命令就一定要遵守，那个一定在以色列那里你要看。讨论这个对你没用啊，但是他说过了，那这个应验的时候、成全的时候就废去了。按照
要说了，他怎么把那个废去了？他怎么把那个废去了？也不能废去，都要成全呢，在那里？等一下。约翰福音第15章第13节，人为朋友是名人的爱，心没有比这个更大的。约翰福音15章13节，上文节这样的说的：人为朋友是名人的爱，心没有比这个更大的。大自己送给他的为了拯救罪人呢，有的人会拯救他的朋友，但是没有人会拯救那个罪人呢。要说来的说就拯救了那个恶人呢。有爱的话，就这个律法都废去了。罗马书13章10节，爱是不加害于人的，所以爱就完全的律法。罗马书13章10节，因为要说有这个爱，就完全律法呢，这个被废去了。因为先读好罗马书13章10节，爱是不加害于人的，所以爱就完全的律法。那个律法被完全的，因为都要掌权呢。要说把爱应验了，在大的十字架上，为了你，那十条节被废去了那个十条节被废掉了，因为就是到天地都废去了律法，他一点话也不能废去了。就是要说做得到这个，要说是爱得住，就这个十条节被摘坏了，就出了一位那个别的那个解释，还有很多问题。等一下，有人说这个是律法，是上诫的，但是在以色列那里，如果是上诫的话，这个是条诫，在那里没有说过不能废去了。在那里意思就是什么呢？不要住在这个是好像那个宪法那个神呢就定下来那个第一个宪法，第二个宪法就要跟随要说，就是他的律法。你喜欢哪一个新宪法还是那个旧宪法？他把那个摘坏了那个原来的那个宪法。人如果做这个公投，就要取消原来的那个宪法。第一个宪法就是10条教我们系的律法，第二个宪法一定要把那个第一个宪法拆坏了，不然新宪法不能定下来。那个第二个宪法就是要说把那个废掉了，有原因呢，就是它被废掉了的原因呢，我给你们说定了，不是这个意思，不是上诫的意思。那个宪法
被拿掉了。他们那个以色列人哪里都有个毛病啊，要说来过章就他们不管了嘛。那有上有上文就说了，要注意好节嘛，这个就是以色列人那里不管外国人。我怎么办？为了得到那个永生，就要说这样子答复的，先要注意好那个节嘛。这个就是为了那个他们以色列人，卡法利就是那个十字架还没定下来了，他还没有杀掉了，在十字架上。要十字架上，要说被杀了，你要跟着要说，有2个时代。那个是他你要说还没被杀掉了，在十字架上，他被钉着在十字架上，是掉解好摩西的律法被废掉了，就还没定下来那个十字架，就这个是一件的，但是后来是别的。如果上帝的孩子说要遵守，要注意好这个节嘛，因为十字架上还没有啊，因为那个是条节就是专门以色列人遵守啊，但是定下来就是那个定心月就要把那个废掉那个旧约，因为让有的人和外邦人呢离开了。在那个宪法里面有很多命令呢，他就是那个把废掉了那个一头的那个宪法，不是写那个一条街，就是一头的全部，他把那个这回第一个为了这可以放那个新的，按照那个希伯来书第8章希伯来书第8章从第7节开始。稍等一下吧。希伯来书第8章，希伯来书第8章，希伯来书，因为有人问我，现在发给我短信，直接问我，我也马上答复他，希伯来书第8章从哪里开始？从那个第几节开始？从那个第8节开始。从那个第7节开始，8章7节。那前月若没有，下次就无主寻求后月了。我已经给你们说清了，这个有什么问题让你犯罪呀？再要说这里呀，我们想答复你在这里不犯罪呀，不再犯罪呀。这个是下一次的那个教课第4个或者第5个。所以主指着他的百姓说胡作，所以主只讲语的去讲说日子讲到我要与以色列家和犹大家立信用，不像我来自他们祖宗所说。第10节呢，主又说那些日子以后，我与以色列家所立的约乃是这样，我要将我的律法放在他们里面，写在他们心上，我要做他们神，他们要做我的子民，他们不用个人教导，
自己的乡邻和自己的弟兄，在这里没有人中说那个世界才能知道上帝。那些人知道神呢，就不犯罪，不再犯罪。那这个不是调解，说你该认识主，因为他们从最小的到知道的都比认识我。我要宽恕他们的不义，不再纪念他们的罪假。既说新越旧，以前越为旧了。等那件旧件衰的，就必快归无有了。希伯来书第8章第7节到第13节，在新约那个旧约不可以再放。我们再读一下，那前约如果没有瑕疵，就无助寻求后约了。还有那个在哪啦？还有个证明了。还有一个句句说了。希伯来书第10章，那个在哪啦？等一下，希伯来书第10章第8节，以上说，等一下，因为你们看电视。就你们也，我很急呀，我来。希伯来书，希伯来书第8章，所以主指着他的百姓说，或做，所以主之前预的去将说日子强盗。我要与以色列家和犹大家，不像我来着他们祖宗的手，领他们出埃及地。那原来的那个约被拿掉了，那个不可以把那个分开呀，那个都被拿掉了，就没有了。90条街都没有了，都废去了，就都被废掉了，是这样吗？刚才希伯来书第10章第8节到第9节，就这样吗？第9章。后又说我来了，我要照你的旨意行各件大事主居。你们说这个是祭祀的之人呢？祭祀的之人就在那个摩西的律法里面，不可以嫁，不可以见啊。利未记16章，我们看一下，我们就是从那个26节到34节，这个就是那个祭祀的律法，16章从那个26节到34节，按照摩西的律法。等一下，就从开始就那个26节啊，因在这里要为你们赎罪呀。使你们洁净了，你们要在耶和华面前得以洁净，躲进一切的罪孽。31到32，这里你们要守为上安息日，要各那首高接续大父亲章节上知的，即是要转上
西马布的生意，行赎罪之礼。他要在这圣所和会沐浴当行赎罪之礼，并要为众祭司和就众的百姓赎罪。这要祝你们永远的等力，就是因以色列人一切的罪，要1年1次为他们赎罪呀。于是亚伦照亚法所吩咐摩西的行。第26呢，那放羊归于阿撒谢了的人要洗衣服，用水洗身，然后祭印。利未记16章26节到28节，丰收的人要洗衣服，用水洗身，然后祭印。这个就是那个要1年1次为他们赎罪呀，允许按照那个申命记第4章第2节，不可以加亚法的命令呢，也不可以减，很清楚。那上帝的那个命令不可以加，那这个祭司的职人呢不可以拿掉啊，按照他的那个命令呢不可以加，不可以减。如果这个祭司职人被拿掉了，因为他说了他要把拿掉那个第一个月，再可以放下来那个假月，那是条节和摩西的律法被废掉了，有新约就是耶和华，你到那个耶和华里面就变成那个也是当祭司，因为如果你不要死亡，先找要跟那个十条节离开，还有问题呀。那这个怎么样？要说来的时候就加强那个十条节，按照那个马太福音那个9章第17节到第18节，我刚才解释过你们呢，那个话没有加强10条节，说实话就把那个10条节废掉了，他就是有的那个话说他在那个诗篇和那个诗篇先知都说，我举个例子，他骨头没有被断掉了，先知说了，以赛亚说了，应该有生儿子在伯特利，按照那个米迦书那里那个先知都说了吗？他被杀了，因为我们的那个罪呀，诗篇说这个先知嘛，不好意思，诗篇说了，他们把大肚我的衣服，就是那个当兵的，肚了什么用他的衣服嘛，那他就把应验了这些，在那个先知书上，律法上。我相信你们听明白了，按照那个耶利亚的那个解释的。你应该要爱那个。按照那个马太福音第22章36节，复制律法上的诫命，那一条是最大的呢？要说没有让你遵守那个10条节，但是他要给你解释一下那个摩西的律法是什么样。那个最大的那个最更大的就是这个，就是要给以色列人还住在那个10条节里面。那个十字架还没定下来了，上帝的孩子还没有钉在十字架上，他的那个血还没流出来了。如果打这个还没来了，就这个十字架还有效。要说被停止的时候，就那个10条戒没用了，
那这个马太福音22章36节没用了，那个旧约没有了，新约又来了，这个新约就送给那个外邦人呢，要传遍天下。这个是有说的，这个祭司之人被废掉了，摩西的律法也被废掉了。按照那个三文字的话，这个祭司之人呢是律法的那个这个就是那个律法的基础，那个基础的不是十条诫，而是祭祀。我们看一下希伯来书，希伯来书第7章。今天比较很常见，因为有问题，我也要给你们解释。希伯来书第7章91节到第12节，我给你们都有那个法文上进呢。终将百姓在利未人、祭司之人以下少律法，但让节制之人呢的完全。要用另外新祭为祭司，照买祭司的。我们的意思，终将百姓在利未人、祭司之人以下受律法。如果没有这个祭司之人呢，就这个摩西的律法没有，那个记住不是10条诫，但是是祭祀。我们希伯来书是第7章11节。但是法文的，终将百姓在利未人、祭司之人以下受律法，但让节制之人能的完全。如果说利未人、祭司之人以下受律法，那个10条诫那里，没办法除掉，就没有啊。除掉那个就是那个在那个利未人祭司那里，我们刚才读了那个利未记16章，如果没有那个，那这个10条诫没用啊，你们读死啦。但是呢，掉罪就是那个利未人、祭司之人呢，当让节制之人能的完全有和祭司的之人记忆更改，律法也必须更改。如果要把它掉，那个祭司就反着会摔倒了。如果祭司被废掉了，就是条诫也没有了，因为那个祭司之人呢被废掉了，就10条诫也是没有祭司的话，就那个10条诫没用啊，因为按照那个法律你被照着。你有办法，因为你被在利未记那里，如果没有这个，就你被照住，永远被照住。但是送给你祭司之人呢，但是你们没有办法成全，证明就是每年要做那个祭司之人，因为你们是罪人呢，在耶和华这里都不再犯罪，也不多犯罪，不需要祭司之人呢，在耶和华这就这样嘛。
特别好，谢迪亚的要我说啊，我们鼓掌，谢迪亚很高兴了，你们那里那祭司之人被废掉了，那19节和那个律法都被废掉了。如果就是把拿掉祭司，按照那个上文字不可以加不可以减，如果把拿掉那个祭司之人呢，就都没有了，都废去了，都被废掉了，因为不信了。祭司之人被废掉了，那个要让那个犹太人后边让那个打架了。如果你要拿着那个，就你有个毛病呢，那就这样着给你解释了。我试一试给你们解释嘛。如果你还有个提问呢，因为他们外国人呢听到了这个节目，那个19节被废去了，就他们惊讶了呢。我们必须给他们解释了，为什么要说还没杀掉啊？他就早一点见打安息日啊？为什么他把那个安息日见打了？因为要说没有遵守过10条节，没有一次遵守，他就是到以色列那里，但是他没有遵守。人活了就是要遵守那个，但是他不是。为什么那个有的人杀了他？因为什么他见他过那个安息日？因为他没有照过在那个10条节里面。如果说他遵守那个10条节，他一定要遵守那个安息日。那这个是证明呢，要说没有遵守过10条节，因为他没有遵守过那个安息日。我告诉你们多，神的儿子没有遵守过10条节，因为那个安息日的话，他让人那个带东西。我们看一下那个耶利米书第17章，耶利米书第17章21节到，这个是要说让他带的东西就是精致的。耶利米书17章第21节，17章21节到22节。17章21节到22节，亚法如此说：你们要谨慎，不要在安息日等什么呢？等着进入耶路撒冷的根门。不要在安息日等什么？等着进入耶路撒冷的根门，也不要在安息日中家中挡着去。无论何工都不可做，只要以安息日为圣日，这如我所吩咐你们列祖。如果让你带的东西就是危险的，不可带东西出去你家，不可带东西，你注意的也是。但让人如果看这个就但让人那个分就违法的，不是。意思就是什么呢？到底就是他没有遵守过那个安息日啊，没有遵守过那个10条节和摩西的律法，因为他有大的那个律法，就是那个新约的。为什么早一点讲那个安息日？因为他一来的时候就没有遵守过10条节，就这样答复你们呢。我相信你们
听明白了？那我刚才还有这个上级们那个要说我们说约翰的时候，约翰的话就是要说的那个法律，因为法律的话这个很清楚，这个很好用啊，很快就答复你。约翰一书，我们有法文那个法文圣经呢，约翰一书第1章第1节在哪啦？论到约翰一书1章，论到从起初一样有的生命之道，就在这里就说那个道。论到从起初一样有的生命之道，就是我们所听见的、所看见的。亲眼看过、亲手摸过的，就他们听到了、看见了，亲眼看过、亲手摸过了。结束要放下一下，结束员，先把那个定一下，这样行吗？那我们继续，行吗？那继续吧。论到从起初一样有的生命之道，就是我们所听见、所看见的。上面的知道就分开给你们了。这个知道是什么？这个就是要说，我们看一下，按照那个约翰福音第1章第1节，那个这个就是道，带主要道与神同在。道与神同在，那道就是神呢。这道带出与神同在，带出有道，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呢。真带出与神同在，就是世界呢。约翰福音第1章第14节，道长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道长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满的有恩典有真理。我们也见过他的荣光，正是复读上次的荣光。我们说的那个道就是要说，就是那个道成了肉身呢。那你应该知道了。我们说道的话就是要说，约翰一书1章1节，论到从起初一样有的生命之道，就是我们所听见所看见的，也是跟那个约翰一章一书一样啊，亲眼看过、亲手摸过的，就这样。你们刚才看一下那个下边那个是什么女人？那个是我的媳妇，我的老婆，就是下家的老婆嘛。就是我们所听见、所看见的。有的生命之道，就是我们所听见、所看见的，亲眼看过、
他们听见了，他们看见了，这个就是有说，经手摸过的，经常看过，经手摸过的，就他们拿着用手拿着这个，但是石雕界他们不可以手摸那个石雕界呀。有的生命之道就是我们所听见、所看见、经验看过、经手摸过的，在那里有那个，我给了你们那个新命令呢，要说的那个，在那个启示录书那里。说了，这个是约翰的那个话，先让他自己答复吧。有，我写给你们。在那里有那个不是一条新命令。那个在哪了？我查一下吧。我们要说这个吗？约翰一书第2章吗？第几节是吗？是啊，就是这个。约翰一书第2章第7节，约翰一书第2章第7节，在这里就是来说那个要说的那个命令呢。约翰一书第2章第几节？亲爱弟兄，我写给你们不是一条新命令呢。我不是一条新命令，乃是你们中记住所受的旧命令。这旧命令就是你们所听见的道。这旧命令就是你们所听见的道，就是要说的道啊。这个道是从哪里？就是这旧命令就是你们所听见的道，就跟那个约翰一书1章1节那里一样，这个就是要说的道，不是条界。论到从接触养有的生命之道，就是我们所听见，就是我们所听见、所看见的。我们听见的什么样的东西，就是那个道。我们听见什么就是道，听见了那个道啊。放下手，停下，行吗？翻过来的时候就不行了。论到从接触养有的生命之道，就是我们所听见、所看见的。我们听的时候就是那个道，我们听见了，我们听见了，知道，就是我们所听见、所看见的，经验看过、经手摸过的，我们听见了，我们看见了，我们经手摸过的。从开始那个大肉就变成人了，就是那个希伯来书第2章第几节，亲爱的弟兄，我写给你们的不是一条新命令，乃是你们从记住所受的旧命令。他们已经看见了，这就是命令，就是你们所听见的，你们已经收到了从记着这个道啊，
亲爱的弟兄，我写给你们不是一条新命令呢。论到从基督养有的生命之道，就是我们所听见我们就是那个，你知道了那个法语的话，这个就不是那个19节，但是有说的那个道，就是有说的那个命令了。那个说命令的时候，就是有说的那个命令嘛。你们先读一下有那个法文圣经呢，在这里说了，就是那个不是一条新命令呢，乃是你们从基督所受的旧命令呢。这个道就是有说啊，道或者带给我们活着。道也是人呢，这个就是人呢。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种满的有恩典有真理。大夫就这样子吗？你们那里刚才问我，因为有人说，神的灵按照约翰福音，这个就是有说的道约翰福音那个2章第18节到第49节哥林多前书14章37节，如果还有的地方还看得不明白，在网站上有那个 WhatsApp responsible，你先发给我短信呢，我会答复你。有什么原因呢？因为现在时间到了，叫过来人类找有说，欢迎你来到有说，我们一块儿祈祷。非常感谢你亚法爸爸为了你的话，非常感谢你为了你的教训呢，为了你的那个生命话，荣耀归于你亚法爸爸。我求你拯救人呢，为了他们保护下，为了恶灵好像他那里教他们那个做的东西，就他们死了，他们把那个鱼换掉了。谢谢你把我拆来的，就是你的弟弟有说带过来那个美好的东西，永远荣耀归于你，请祝福那个这些教训和话，为了那个他们那个在外国那里，先把他们那个拯救一下，让他们赶快进来，在这个生活你很快工作。非常感谢亚巴爸爸奉要说明，我知道了，哈利路亚，阿门。我祝福你们，为了有所保佑你们呢，为了下一次的教训呢，再见。